鹰狮维修后第一次飞行。方向舵偏了，起飞失败。第二次飞行同样起飞失败，压翼受损严重。哦吼！再次维修好了，第三次飞行。哎呦我的妈！由于高度太低，飞行员没有来得及弹射逃生，已经光荣牺牲。炸鸡的乐，祝各位摩友2023爽飞！